大家好，下面一起来了解孩子睡觉打鼾可能是一种疾病。先给大家介绍一个小男孩，6岁了，从小活泼可爱。从去年开始，家长发现他习惯张着嘴睡觉，还老打呼噜，有时半夜还被憋醒。爸爸吐槽说，儿子的鼾声比自己还大。后来经医生检查发现，孩子患有腺样体扁桃体肥大，鼻后孔被肥大的腺样体堵塞了80%，呼吸不通畅，因此睡觉才会鼾声不断。实际上，在医院门诊，像这个孩子因打鼾前来就诊的患儿并不少见。下面来讲一讲什么是鼾症。鼾症是指睡眠时上气道堵塞引起的通气不足，伴有鼾声、睡眠结构混乱的呼吸运动异常，部分伴有张口呼吸、低通气，严重时可发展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。孩子睡觉张嘴呼吸打鼾，最常见的原因是扁桃体肥大或腺样体肥大所致。有的孩子因为鼻炎、鼻夹肥大、鼻中隔偏曲和颌面的发育异常也可引起打鼾。因此，家长必须转变长期打鼾是睡得香的观念，重视小儿鼾症带来的身体危害。如何治疗儿的鼾症呢？长期打鼾、张口呼吸引起腺样体面容、鼻窦炎、分泌性中耳炎，建议尽快手术。考虑到腺样体切除后，扁桃体也可能会有带状性增大，建议同时切除。如果扁桃体没有明显肿大，也没有反复感染的病史，可以选择单纯腺样体切除术。有些情况下，扁桃体和腺样体不是特别为大，需不需要做手术呢？这个时候，医生会做一个睡眠呼吸监测，它是诊断鼾症的金标准。孩子的成长发育的每一步都是不可逆的，4至10岁是治疗孩子口呼吸的黄金年龄。一旦发现孩子睡觉打鼾、张口呼吸等症状，建议尽快到医院耳鼻喉科就诊。这个内容就讲到这，谢谢大家收听。